我一定要再一次跟大家解释一下三张合照五张抱抱的由来，这样子形成了一个不是习俗，不是习惯，那个叫规则，这是我们的默契，不是默契，不是，再来看，快到了。那成语怎么出去啊？随之，顺其自然，这么简单，我会说。不重要。哦，开心，签到完，不是，因为我一定要再一次跟大家解释一下，因为真的很多人不知道三张合照五张抱抱的由来，因为很多人都会从中间去断章取义的去说，我这个行为是怎么样。我不知道下一次什么时候，我一定要记得，我这次再讲一次。在早期我发个人第一张专辑的时候，秀泰以前都会去唱片行签名，以前很流行这样子，来的最多六个，最少三个。那有的时候呢，我到了那个唱片行都会挂那个红旗，欢迎罗志祥莅临什么唱片行签名会，没有人排队。然后后来到了下一场了，真的有来了，六个我就签。可是我怎么觉得就怎么歌迷签完一张，他们又一开始一直在那个绕圈圈，我就说你们一个人买几张？他说买很多张。我说那我们玩一个游戏好了，我就为了感谢你，我们就三张就合照，然后五张就开始抱抱这样。他们也不想我丢脸嘛，那我也不想要这么快结束，很尴尬嘛。这样子形成了一个叫做习俗，那不是习俗，不是习惯，那个叫叫做一个。所以那时候我本来要取消，歌迷说不行，这是我们的默契，不是默契，不是，再来看，快到了，是类似习俗，专属密码，快点来留言帮我写在那个留言上面，我们的，他意思就是说为什么要去带去传统啊。他觉得为什么我要这么在乎外界的去观点，去把我们的传统给打破掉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我一直想要解释，可是大家都会把我们的解释放很小，然后把一些误解的放很大。这一次呢，我觉得就是不要让那些外界还有人说话，只要一张我就拍照。我们的传统是因为我要报答歌迷，真的那时候真的蛮心酸的。合照吗？谁要合照？